之后抬下头，接着屁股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这边很慢，然后接哈哈哈，哈哈哈哈哈。好，然后左右，左的时候丢，接着打开，右左右。好，右手再抬额头这边，左手手枪画过来，蹲蹲好之后发射出去。好，发射完之后吹烟，吹烟。好，打开安拉比拉，右左右左，1、2、3，丢回来，对不对？丢之后交叉开下，抬头。好，后面就是重复有没有？1、2、3、4，中间2次开开的，走走走，抬勾，然后抬脚，抬脚交叉上，后面，然后这边不太一样哦，右脚抓，然后换左脚，右边，左边，好，往下蹲，皇冠带好，带完之后抬头。